知名的人，哎，来爆料给我们。但是申喉咙没塞供，没塞供哈。另外还有谁呢？还有这一位是这个孙宇晨跟杨毅宇都在讲，人太多了并桌啦，哈，说刚刚呢一定是不熟不识才会并桌，大家只是不小心坐在一起吃饭而已。嗯，不过现在如果在疫情期间哈，千千万万记得注意一下你左右两边坐的是谁，因为现在疫情真的开严重淡薄啊。因为呢，我们指挥官陈时中已经讲了，目前他的判断是已经在所谓的社区沦陷的边缘，好，有这么样的严重，所以各个县市已经开始启动防疫升级，大家不敢大意了。来看到在桃园，桃园呢其实包括了先前布桃事件，包括了这一次的诺富特饭店事件，通通都是在桃园。现在呢很多人讲说在桃园中立这一边生意已经一落千丈了，而桃园市目前的防疫也要升级，包括了社区关怀据点活动中心先关两个星期，本来呢老人家早上会去唱卡拉 OK 现在也都不能唱了，同时也没有公餐服务。再来看到是在彰化这一边，因为呢诺富特是防疫旅馆嘛，所以现在大家都在看防疫旅馆做得好或不好，到底动线有没有分流，因为就担心你大家都关在一起，动线没分流，说防疫其实也只是交叉感染而已。彰化县他们现在就要启动所有的防疫旅馆总体检，要确认是不是有困住这件事情，诺富特重伤非常严重，现在大家必须要汲取教训。而另外呢来看到是诺富特员工他们有人跑到嘉义这边来玩，所以现在呢在嘉义县他们也推出了就是传统市场到五月底之前都是禁止试吃的，同时要是禁止试吃就是让你口罩不要拿下来，希望大家去到知名景点或夜市的时候没吃东西口罩千千万万带屌屌。而另外这个双北市洋洋洒洒，你看写最多，为什么？因为这一次在诺富特的确诊病例当中，就有他们员工的儿子跟女儿发现呢，他们是住在新北市，但是两个人在台北这边上班，所以足迹呢就遍布了双北两个县市，赶紧的来防疫。包括了台北市，现在他们的说法是呢，是暂时不会升级，但是他们会完成辖区里头的防疫旅馆检测，同时如果呢之后有开斋节的活动的话，就要比较跨年，管制区是上限900人，甚至这句不排除要喊咖。好，确实啦，最近活动很多，周末就是母亲节了，所以新北市这边也讲，如果室内聚会的话要落实10连制，室外聚会超过1000人的话就要提出一个防疫计划，而且呢要禁止园游会卖食物，大家口罩戴好戴满不要拿下来。会这么样严格的规定，就是因为当时这一对染疫的姐弟呢，他们的足迹传染性最高的几天搭了非常多的大众运输工具，总共6路公车3线捷运，而且里头很多是转运大站。不仅如此，现在还发现按136曾经到家乐福的中和店逛了有30分钟，昨天业者呢已经赶紧关店消毒，而路过的民众听到之后赶紧走为上策了。现在呢他们曾经去过这些足迹，因为要提醒民众特别注意看是不是居家自主健康管理，所以呢把足迹给公布，结果就发现他也曾经来到乐华夜市这边搭公车，虽然说没有进到里头，只是在乐华夜市搭公车，但已经足以让乐华夜市昨晚的生意人潮瞬间少30%。夜市入口处，民众排成一列等待量额温，口罩也得戴上才能进入。就算是摊贩也一样。乐华夜市防疫规格升级，正是因为确诊者按1136，曾经从这里搭乘57号公车到捷运顶溪站，就算没有进到夜市内，足迹消息一出，人潮瞬间少了30%。这一定会变少一点哈、哦。那尤其今天也是个礼拜一啦，不少人提高警觉，但还是有人口罩忘了戴。确诊足迹遍布双北市，其中家乐福中和店紧急在下午闭店消毒，所有区域都不放过。毕竟确诊者一逛就是半小时，民众一听纷纷走为上策。来这边哦，就不敢进去了。哦，不算了，不要进去了。那
不要进去了。怕怕的，我一进这个就怕怕的，现在赶快走，要赶快消毒。指挥中心在公布最新足迹，按113626号曾搭乘57号公车，从乐华夜市到顶溪站转搭捷运，抵达西门再搭235公车到先色宫，同一天晚上则搭蓝二公车，隔天换搭5号公车，同样转捷运，晚上8点逛家乐福中和店。28号更搭过57、637以及262公车，往返台北市中永和三重热门通勤捷运蓝绿橘线和公车路网，按136几乎都搭遍了。而一家四口中的儿子按1134也搭过254、672公车，上下班则搭乘262公车。从公车到捷运，确诊的两姐弟搭的全是一天几十万人通勤的热门路线，也让双北绷紧神经。延续去年一直到现在的秋冬专案，如果有问题的话，才升高防疫的层级。10人次以外，室外集会超过1000人以上，要有防疫计划。双北加强戒备不松懈，毕竟感染源还没找到，双北大众运输可不能就此先沦陷。记者综合报道。好，现在也传出确诊的案134上班地点在台北车站对面的星光摩天大楼。今天在现场，大家知不知道这件事情？有没有因此而心里真的也怕怕的？把时间交给焦仁。好，主播各观众，台北车站附近上班时段人潮是人来人往，就在台北车站正对面这栋呢星光大楼，也就是按1134平常上班地点。尽管指挥中心并没有公开这个疫调足迹，不过昨天呢台北市长柯文哲是已经证实了这个消息。对此呢，民众听到这个消息之后真是感到非常的人心惶惶。马上来看一下稍早访问，不晓得他消毒的频率跟时间是多长，我一天只有2次，那就很惨。即使打过疫苗，也不能说它是100%嘛，该做的这个防卫自己还是要做的。我觉得蛮可怕的，感觉可能会被传染到嘛之类的，因为毕竟都在密闭的空间里面。不只是这栋星光摩天大楼，这个案1134以及他的家人也经常搭乘公车262路来上班上课。而这次的华航染疫风暴，不只是机师、诺富特饭店员工，甚至已经造成6起家庭群聚感染。有专家直言，这波疫情可能早就已经进到了社区，尤其是确诊者足迹遍布双北，因此民众出门在外还是必须勤洗手、戴好口罩，才能防止疫情染上身。以上是记者曹佳仁在星光大楼为您掌握的最新情形，将时间镜头交还棚内主播。